士是日本国立山口大学东亚比较文学博士，他现在是台北教育大学，就是在和平东路二段那个以前的教育学院，这样子教育大学，是数位科技设计系教授。他的专长是长期研究台湾美术教育史、台湾美术运动、东亚殖民地建筑历史，并专长以影像与数位艺术、微电影制作、文创设计与规划、倡议广告设计、殖民建筑与美术史、日本创意文化研究等领域。那这么一位很特别的人，对美术运动、对数位有研究，还有对微电影制作也懂的。那我们今天下午就来听听他怎么样子的啊，一个讲题就是戏殖民化迈向未来。那我们现在请杨博士来跟我们。谢谢。谢谢。感谢各位今天中午来参加这次的一个演讲，也感谢基金会的洪执行长给我这个机会。不知道是有意还是无意，在选举的最后四天再来讲这个弃殖民化的问题。这个问题很有趣的，看你用什么角度来谈。然后执行长一直跟我讲要我穿深色的衣服来。我想一想，有没有什么深色的衣服？想说还是最近南部比较流行蓝色的，那我就穿蓝色的来。然后，真正能够代表台湾的文化是台湾原住民的文化，所以我想一想，哎呀，我就穿个台湾原住民的文化的原住民的衣服来。台湾的原住民经过几百年来受到很多的外来的一个压力，哈，所以贵人讲原住民真的是非常的辛苦哈，所以我们今天穿着原住民不忘本。然后今天这个弃殖民化，如果看用什么角度来看，如果以现在的民进党角度来看，弃殖民化就去中国化，是不是？各位有没有可以吗？这样可以哈，真的是这样子。所以以前是白色恐怖，现在是绿色霸权，现在是整个时代都在变。我在很怀念我们蒋经国先生讲三个变，说时代在变，环境在变，潮流也在变。但是不变的是人心啊，不变的是历史的原点跟本质。那我们今天来谈这样的一个去殖民化。我是宜兰人，住在宜兰县五结乡，从小在宜兰受教育，然后年轻的时候也曾经帮林义雄开过车子。当时的尤锡坤老婆住在旁边，拿麦克在讲拜托机票，拜托机票，拜托机票。那个时候因为联考没有考上，没有事做，就帮他去开车。一直到现在，当然我没有入党，不参加任何的党派，但是站在学术的良心来直接来跟各位来做分享，我对日本化、对台湾的统治的过程有我自己的一个观点。从我家里三代都受日本教育，我那公学校第一代，日本离开的时候做到台铁的那个叫马路，在那个时候叫丸铁的主任。我老爸老妈完全受日本教育，我老爸今年93岁，然后我也受日本教育。到我到第四代我儿子的时候，就你那么不长进，你老爸都不长进，去日本读书，你去日本干嘛？不要，我就不坚持不让他再去日本。这个理由不是日本不好，不是说去日本，还是说对日本的殖民统治有任何的什么样一个问题。我很记得一个教授叫做戴国辉老师，我在日本读书的时候，甚至在研究台湾的近代美术的时候，我去找过他。他跟我讲：“杨孟哲，你这个小朋友，你要研究台湾历史，你要研究台湾历史，第一个首先要告诉你，要把那个脐带剪得断，剪不断你不要去做研究，就把脐带把它剪断。这个很有意思的。他说了，你要做一个真正的知日派的一个台湾人，不要一昧的反日，也不要去灭日。”要做一个知日派的这样的一个学者，这一句话深深打动在我的心里，到我现在都没有办法忘记这样的一个老师，叫做戴国辉先生，也是我们留日的一个前辈。好，今天的主题去殖民化。好，首先日帝统治下台湾的皇民化的炼成，
这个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在座我想很多都是可能有经过日本时代的人，还是说过去在大陆的时候受过日本侵略过，被日本迫害过的长者可能都有。但是台湾是特殊的，在日本统治50年的当中的过程，最重要就是皇民的练成，国民的练成，日文是这样讲，练成要把它练成，恨铁不成钢就把它练成。各位有没有去过台南？台南的孔庙，孔庙旁边就是一个日本当时所盖的一个建筑物，叫做武道馆。武道馆是什么意思？就是告诉台湾人，现在时代不一样，已经不再讲孔孟，在讲什么武士道。所以在孔子庙的旁边盖一个比孔子庙更大的这个武道馆，现在台南市政府把它变成是宝物，是吧？把它保存着，开放给市民。其实这个都是痛。好，今天要练成一个所谓的日本的皇民的时候，最重要的一个弄一个图表，大日本帝国。我喜欢用日帝，不用日据，也不用日治。讲日据，他们啊，这里国民党的啦。啊，讲日治啊，这民进党啊，所以我们都不管这两党，我们针对日本大帝国的宪法所公布的，他们叫大日本帝国宪法的成立在明治12年，所以我们把它称为日帝统治下最中肯就是日帝，日据日治，有凭有据还是无凭无据，日治有一点点明日，好，日帝终于历史好。大日本帝国红点在这里，最重要就是教育政策的制定，再来就是思想的同化，再来文化的认同，再来国主的主义。这是什么意思？日本人统治台湾最重要一件事情就是殖民教育。殖民教育里面对台湾的老一辈的人，各位，日本统治下有一个叫做后藤新平的，后藤新平这个人被台湾的右翼的学者捧上为台湾最重要的一个三大，最重要的三大的一个什么，他称为说是沈主席，不伦不类。他说后藤新平对台湾的如何的贡献，台湾的现代化，如果没有后藤新平，就没有台湾的现代化。等一下后面有一些建筑物再一一再跟各位来解释。后藤新平担任台湾民政局局长的时候，在前台湾的小公学校校长会议的时候，直接这样跟日本人这样子讲，当时台湾人没有办法当小学校长的，公学校那更不可能的，几乎是没有。针对日本人讲，对于台湾的殖民教育不予质疑的开放，就人啊，头脑不要让他读太多的书，仅到于小学毕业就可以，高等教育一律到日本去。所以当时日本第一个统治台湾的叫做伊泽西沃的教育学者，台湾总督里面的学务部部长，仅次于现在的教育部长，这样的一个极速的一个伊泽西沃这个人，他在台湾早期的统治初期留下三个师范学校，一个就是我们学校，一个是台中，一个就是台南。后藤新平上来以后，把台中跟台南的所谓的师范学校把它废掉，留下只有一所，就是现在的市北师，现在改名了，改成台北市立大学。我们是在1927年，台湾人被歧视下分到五博啊，就是我们现在的和平东路二段卧龙街口那个地方，那个地方以前是坟墓，是个乡下的一个地方，交通不便的地方。日本人歧视台湾人，把台湾人弄到这里来，这个就是我现在在那边教书的一个母校。所以日本教育制定很清楚的，台湾人不予质疑开放，免于统治的流弊。什么意思？他说啊，这个印度人啊，受了这个英国的教育，得到知识以后呢，开始跟怎么样英国人闹革命，所以才有甘地的革命的成功。所以台湾呢，不予质疑开放，这个非常的清楚来的。所以很多老一辈的人在感谢日本人的殖民教育里面，现在日本的安倍政府里面现在的副总理叫麻生这位人，他就讲
今天台湾如果没有我们的殖民教育，没有台湾日本的殖民教育，哪有今天的台湾？讲到这种不伦不类、不懂得历史这样的一个日本人，这个人常常来台湾了，以前常常来台湾。好，这个教育有了教育政策，思想的统一，再来文化的认同，认同日本文化，变成日本的一个国主，变成了日本人的一员。这个里面再来做一个简单的一个介绍。日帝殖民下，殖民、移民、皇民三大主轴而已。日本人统治下三大主轴：殖民，殖民政权就是剥削你；移民，让你不予恣意开发。所以台湾人早期族人个读什么？像李登辉读农的，不然就学医以外，像我老爸，再来其他没有了。极少数极少数才能够读法学还是文学的东西，所以早期的台湾的知识分子大概都是学医的比较多。好，再来皇民，这个整个国家的政策里面的拟定很清楚的跟各位来讲，殖民地，殖民地的教育政策的设定以后，以国家意志为先。我常上课跟同学讲，日本人的头啊是国家的，身体是社会的，脚下剩下那一根才是自己的。听得懂我的意思吗？各位听得懂我的意思吗？好，听得懂就好。所以这个国家意志里面贯彻里面最重要的殖民地的政策，殖民地政策里面有两大方针，就是思想的教育与国主的认同。台湾今天的社会为什么造成这种怪现象？全世界独一无二的，就只有台湾的这种怪现象。什么怪现象？等一下一一来跟你分析。所以在整个过程里面，殖民政策下面直接下来就是什么？皇民化的炼成，刚才讲过了。再来就是下面四个步骤。第一个，语言的教育，语言的教育。在我们台北市士林有一个叫芝山园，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去过芝山园？芝山园上面有一个庙，然后呢，日本人在当时，在日本统治的第二年的1月1号，就是明治第29年1896年的1月1号，发生了一件台湾的抗日英雄杀了五位老师跟一位侍从，总共叫六个老师的一个牺牲的一个纪念碑，在那个旁边那个地方，旁边就是一个汉学堂，在那个地方，那个汉学堂叫慈惠宫里面的汉学堂。台湾的殖民教育就从汉学堂开始。好，第一个语言的教育，语言教育，台湾当时分成高等科跟平常科。所谓的高等科就是学技术，平常科就是能够继续读师专。台湾当时的教育只限在于师范教育，而师范教育又分成两种，一种叫甲科跟乙科。甲科是日本人读的，台湾人读只能够读乙科的。所以台湾的层次就是一进压在日本的下面这个地方，叫师范乙科。这个语言能够沟通以后，再来习惯就能够沟通。简单的语言，一则希望跟当时的日本人讲，今天你在台湾来从事殖民的统治里面，第一个首先除了日文以外要学两种语言，让你选葫芦威还是要客威。所以当时一则希望在总督府里面有设半年的课程，要日本的官员要来先学习半年的课程，怕你在统治的过程里面因为语言不通而产生的误会。这一点而在当时的小学教育里面，公学校教育里面，当时的课程里面一个礼拜有两个小时左右让你有什么所谓的自己的母语。所以当时是台语、客语跟日语的混合学制，因此有了语言教育以后才能够习惯的沟通，习惯的沟通了解日本的文化啊，いただきます，哎，我要吃了，おはよう、さようなら，很简单的
这样的一个简单的，就像以前我们老蒋所提出的国民生活须知一样的一个简单的日本的习惯的沟通。这个习惯的沟通一直到现在的殖民现象一直保留在台湾这个社会，等一下慢慢再来做分析。再来就是文化的认同，文化认同这个就是最恐怖的，文化认同。一旦你接受了日本的文化的认同以后，再来你就可以人种的规划。所以台湾早期的老一辈人，为了不敢讲，他已经都化名改成日本姓氏的，哦，很多，比方说李登辉先生就改名叫伊瓦萨多，哦，已经改了日本名了。所以在那个时期，如果你改了日本名，你可能会得到更好的报酬，拿到更好的一个薪资，哦，所以以前是配给制的，所以你一旦进入了日本的皇民，进入皇民以后，你才能够什么规划为日本人。但是你规划的日本人，各位在日本住过的知道，你不管你规划了几代，你的户口成本写得非常的清楚啊。我家的旁边后面有日本学校，我有一个好朋友娶了日本老婆，然后呢就在学校里面送在那边去读书，然后在吃饭的时候呢，这些小朋友都会一起来分享便当，便当一打开来的时候，就看到台湾人炸的东西肉吧肉呢，日本人带的这个寿司啦，小小很漂亮的东西，自然就分开来，他都知道你这个不是纯种的，非常的清楚。日本的社会到现在都存有这一种阶级的制度。好，打怕你人种的规划，你也是汉籍啊啦，哦，好，所以我们台湾有一个中华民国啦，有一个很伟大的运动家叫做王贞治，王贞治到现在还保有中华民国的国籍，这个是非常不简单的，非常不简单。哦，好，日帝教育的近代化里面，它的理论的一环里面，我把它整理出来，人的资本的储蓄的提倡，殖民地零星领土的统治里面分成官僚跟教育者，一个是文官跟武官，最重要是以武力的服从，皇民化的教育，同化的实践，人民思想的统一，再到日本帝国的一个认同，这个整个步骤五十年来，大家在感谢日本的皇民化的教育。各位，日本人统治台湾，日本人早在日本统治台湾的初期，在明治三十年，就是1986年的左右，日本的国内已经颁布6年的义务教育。台湾人真正的义务教育的享受，颁布在1941年，真正发布在1944年。那个时候啊，台湾到处被美国在空袭，哪里有时间去读书？说开都离不开，台语都说开，哦，躲避就来不及了，何来读书？1896年，日本人制定的台湾的学术教育的第二年，日本就颁布了国内的义务教育6年。台湾人到1944年，日本人快战败了，台湾才享受义务教育的制度。想一想，感谢日本人的感谢，他个叛逆哦，头壳坏掉。所以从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日本人的明治维新对日本来讲可能是非常重要的。日本从一个野蛮的一个民族变成近代化，这不得不钦佩日本人在整个变革的维新当中整个一条心。但这个一条心里面，日本本身的国内也在皇民化，也在皇民化。我最近刚从西伯利亚回来，带一个台湾的老兵94岁，这个人在1945年日本都快战败的2月，从左营来到基隆，坐伪装船直接到上海，然后 一路移防到现在的北朝鲜的圆山港那个地方，后来跟俄军对峙，被俄国带走。
在西伯利亚劳改了3年多的时间以后，然后再间接回到日本，再回到台湾来。这次我带他回去的时候，帮他做完口述历史的时候，他跟我讲，他说啊，他在当兵的时候，看日本人飞机要开出去的瞬间，那个日本人啊，不是那么英勇的，手啊抖着握着这个什么飞机的方向盘，掉着眼泪啊，忍着开着飞机出去，没有那么神勇。他还跟我讲，当1945年8月15号知道自己要败的时候，日本的军官居然开飞机开回东京去，战前叛逃，没让你勇敢了。还有一个老兵，他在韩国的釜山港当海军，当日本宣布投降的时候，那个军官开着船直奔九州，没有那么神勇。一切都是什么？都是电影画面化所制造出来的一种错误的一个现象。所以这样的一个错误的现象里面，今天台湾为什么会变成这样的如此，我们一一再来分析，到底我们出了什么一个问题。日帝野望与杀戮，这个是我出的一本书，就是牡丹社事件请写真画的一张图，1874年，这个图片我们简单看过就好了，等一下我来再来介绍文字比较重要啊，回顾一下就好了。1874年是日本人最重要的对外的最重要的一个战役，这个战役就是利用琉球人在1871年因为朝贡船遇到了台风，被吹上现在的屏东的八窑湾这个地方上来，误入了库斯库斯，就是台湾族的部落，而被误杀的一群琉球的官员们，他本来是要到首里，就是到 Okinawa 他们的什么当时的一个中央政府那个地方去朝贡，因为遇到台风而被吹到台湾来。后来1874年日本人借故出兵打台湾，本来想打韩国，因为当时如果打朝鲜的话可能会有中国的干预，在当时日本才来刚刚有明治在掌权的同时，当时的国力还是那么弱的同时，他不敢贸然的出兵，然后选择了台湾。而当时的清朝误判的形势，出了兵围城却不敢打，如果当时把他围起来的话，那谁输谁赢都不知道。这一次的战局原来完全改观了，就完全改观了。但我们今天不再谈这个牡丹社事件。好，抗日英雄阿鲁库金头西乡重道，各位有没有听过这位叫阿鲁库的？在我们的教科书有谈到这位阿鲁库的吗？竟然去中国化台湾史都是变成一本史的时候，竟然没有谈到阿鲁库这个人。今天很有荣幸介绍这位英雄给各位认识，台湾有史以来第一位抗日英雄就是阿鲁库。这件衣服就是他们的族人送给我的，台湾族的衣服，我到哪里演讲一定穿这件衣服，因为阿鲁库是抗日的英雄，是台湾本岛最重要的一个抗日的大英雄。1874年当日本的正规军5400多位从岩寮一带，不是从那个屏东一带上岸的时候，三面包叉，他带着他的族人叫做高氏活社，叫做库斯库斯，一起在石门那个地方站在高杆上，带领着族人跟日本抗战。最后他跟他的儿子都战死在战场。那个时候原住民会拿枪，然后原住民站在高杆上，当要枪要点火的时候，那个时候枪是用点火的，
由上往下的时候，那个子弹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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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掉出来。那个时候子弹是这样穿下去，要这样塞紧以后，所以塞完以后点完火的时候，要打枪的时候，子弹跑出来了。所以那个时候的原住民，火枪几乎是没有的用，只有用石头跟用传统的弓箭跟日本来对打，战死在沙场的我们的民族英雄阿鲁古。所以这张图是我请学生画的，当然画的比小日本还要高，哦，本来我们的体型就比他还高大了，哦，所以没有什么种族歧视的问题，本来我们的身高是比日本还高的，哦，所以这个也没有错了，哦，大家不会有意见嘛，哦，好，这个是日本人登陆澎湖的一个瞬间，在澎湖的李正角，1895年清朝不幸打败，日本人在3月23号左右就已经来到澎湖，占领了澎湖。这个是日军要登陆的一个瞬间的一个历史照片，这张照片我收集上来。然后这个就是在登陆上来以后，在蔡进士的家里的前面的一张的岩板照片。各位看，蔡进士的家的前面，秀才都督边个有位讲未清，双方徛双边，日本人徛这边，台湾人徛这边，有位讲未清，双方徛双边，参像苏人那边出嫁，这个很像被压在压在夫人，你讲嫁出去的感觉。这一张是历史的老照片，1895年日本登陆澎湖的日本军官所拍下来的一张历史的一个照片。然后抗日的砍头，就是抗日英雄莫那鲁道，这个大家都知道，不用再讲。好，那这个就是台湾传统原住民在皇民化以后穿着的日本的浴衣，日本的和服，简单的和服，看起来好像是变文明了，啊，但是文明的背后隐藏是什么？是一个恐怖的一个统治强迫下的这样的一个图腾。这个就是早期的台湾这是泰雅族的传统服装，然后经过皇民化以后所变成的是变成是这样子哈。好，所以重点从这里才要开始，后殖民灭日的现象。这四位有没有人不认识？大家都认识嘛哈。然后我把它称为台客日侨。不过李登辉今年是90几了，不想盖多以苛责他了，不过还是要把他讲一下下。李登辉在网络上随便一找 Google 一下都有，都知道他是日本人，他妈妈是台湾人，非常的清楚。而当时日本早期统治之下，日本军官检查还是官僚，早起来的时候，日文叫单亲赴任，就是自己来，不敢带家属来，因为台湾当时还有在抗日。讲到抗日，台湾人的伟大，从1895年打到蕉巴女事件才结束，而台湾的原住民一直打到雾社事件才结束。平常心讲，日本人统治台湾，短短享受不到10年的太平盛世，台湾人都在抗日。李登辉所代表的是什么？代表台湾殖民下，刚才讲过的一个皇民化教育的成功的一个案例。李登辉今年5月份到 Okinawa 的时候，面对的记者掉下他的眼泪，我看起来很动情的啦。
因为他哥哥战死在沙场，为日本的黄金楼牺牲掉了眼泪，他却没有跟日本的媒体讲，台湾当时在日本的统治强迫诱拐之下，台湾的高沙义勇军、台湾的志愿军战死在沙场30000多个，失踪15000多个。请问日本人，你有赔偿吗？没有，没有。再来这一位，各位认识他吗？许文龙先生，执行长认识他吗？齐美董事长，平常心讲，他把他终身的积蓄也盖了一个博物馆。平常心讲，这样的所谓的工商巨子愿意来付出做这样的一个博物馆，人很少。但是最大的问题在哪里？当台湾人在讲慰安妇的事情的时候，许文龙跳出来讲，说这些都是自愿的，这些都是自愿的。有这样的台湾的商业巨子，这样的商业的龙头，讲这句话的时候，刚刚好被日本的右翼团体拿来怎么样？拿来当成文章。你们台湾人都讲慰安妇都自愿的啊，所以许文龙就是这样的皇民台客，他整个脑袋里面都是日本过去的旧时代的思维跟思想。再来就是我们现在的总统，叫做蔡英文。蔡英文2016年当选总统的时候，那一天的感谢记者会上面，日本的朝日新闻吧，应该是朝日新闻，你记者问他有关东海的问题，你的想法是什么？他很清楚跟他讲，他说钓鱼青苔是中华民国的领土。当时我在电视上前面看到，哇，哎呦，蔡英文不错哦，他敢这样的讲，哎，将来应该是很有架势的总统吧。结果当选了以后到现在，台湾的慰安妇问题，去年的慰安妇问题，台湾的八田一役的铜像的问题，台湾的老兵的问题，蔡英文一句话都不讲。看到韩国人的成功，韩国的文在寅当美国总统来访问的时候，让他吃了料理是独岛的虾，然后站在他前面的是韩国的慰安妇。我们的总统在做什么？我们的领导人在做什么？再来这一位，这一位现在要选台中市的市长，动不动要用3手线，动不动叫小京都。如果有读台湾史的知道，台中县丰原到彰化，在日据时代日本统治下是属于台中州，是属于台湾的新兴的都市，哪来的有小京都之称？何来小京都？如果你说台南是一个小京都，那我还相信，因为台南是古都。何来小京都？哪来叫三手线？什么叫三手线？东京环状线画一个圆圆的，这个叫做三手线，日文叫山手铁线。台湾没有名字可以取了吗？台中的新的捷运叫取名叫做三手线，完全是后殖民的一个现象，叫做三手线。胡志强还把中港路改成什么叫做台湾大道啊，干不免花火哟，啊不，火林前脚是文龙线还好啊，是啊，还有个龙字在。从这里就看到一个怪现象，动不动就小京都，动不动就要把日本的神社重盖，这个就是
台湾一个很特殊的现象，而我们的这位林市长还是当过大学的教授，美国一流的耶鲁大学毕业的。讲到耶鲁大学，我们现在故宫的院长也是耶鲁的出来，跟罗马大学的。他说把故宫关了三年，不是要去中国化吗？在花博这抢着要小白菜。小白菜有两种，一种是中国的小白菜，一种叫意大利的小白菜。各位把手机打开来 ，Google 一下意大利的小白菜是什么？不叫去中国化吗？这样的政客的想法，动不动就是新三手线，动不动的小进度，可怜了、这个就是台湾非常特殊的后殖民的媚日现象，后殖民的文化现象。台湾人有名你不好，好做小爷，那么小干嘛？不如大爷。嘛，可能他的奶名啊，哦，也不一定啊。再来，藤井树《六弄咖啡》的一个作者，这样会日本比较认同你吗？让台湾搞错，这是日本人还是台湾人？啊，长得有点像鬼子。各位想一想，这个不是后殖民文化现象，那是什么？韩国人呐、韩国人。各位，我去朝鲜去了五次，今年的五月。朝鲜社会科学院正式聘我到那边去，跟他们的教授共同一起两个礼拜的时间共同做研究。台湾第一位受到他们的邀请的就是我。在朝鲜里面的想法里面，如果有人会取名叫小野藤井树、田中实家这样的人，不管是南韩还是北韩，你绝对成不了名的，绝对成不了名的。田中实家是谁知道吗？官民的官主民，台湾的阿美族。当在做这个节目的时候，我跟当时明世来访问我，弯身回家，我接受访问。我这一再质疑说，这个人的脸型看起来不是日本人，就是日本人，他也应该是 Okinawa 的，跟大和的总不太一样。结果被我料到了，后来记者跟我讲，杨老师还是你讲得对。他出了一本书叫做《弯身回家》，讲了什么？日本人当时统治台湾之下，因为日本。在一次大战的前后，日本的米的骚动，米的骚动就是米价狂涨，社会不景气低迷，加上东京的大地震，日本民生疾苦。在当时情况之下，日本开始鼓励天寒地冻的在日本的东北，仙台以北的人，东北从这些开始移民到台湾来，一开始是由民办官方支持民间来办理，后来直接就官办。所以当时他们来到台湾第一件事情发生的一个事件叫做七角川事件，就是现在在花莲那个地方，马上弄一个吉野村，就是把日本的东北人带到这边来台湾来做怎么样？来做移民，然后政府给他土地、人力，再给他钱来开发。各位如果有机会到凤林去走一走，凤林那个地方留下很多的日本移民村的样式，四四方方的、整整齐齐的，房子都向着东边。象征着日本的东方太阳，然后台湾人只在当时那边那个小小的部落，
房子小小的矮矮的路弯来弯去，那个时候当时的原住民的聚落就在旁边，一比较就非常清楚了。田中实家在讲这个万圣国家企图战后做一个连结，他没有把本质讲出来，就讲这些日本人在台湾住了以后撤退回日本以后又回到台湾来，掉着眼泪爱着台湾。他不是爱着台湾，是他当时在日本帝国政府的支持之下，不管资金土地都不用钱，在台湾享有的特权。如果没有老蒋的蒋介石的三七五减租跟着有起点的话，当时台湾人大部分都是佃农啊。这个就是什么后殖民的文化现象。后殖民样式太多了，也只是这个故事很多。各位，这栋建筑物谁盖的知道吗？看起来好像日本统治下的一个建筑物，很像我们的总统府。这个是范振中县长上任以后所盖的这样的一个新竹县政府。但为什么拿这张图来看？再来明治科大的野岭，再来天母国中的野子树，为什么拿这个给各位来看？各位去过台大吗？台大大门进去就一排野岭，是什么意思？日本帝国统治下所谓的日本六大帝国大学，从北海道到东北，到东京、京都、名古屋、九州，包括台大都有野岭。为什么有野岭？因为日本这个昭和啊，喜欢动植物啊，有没有？战后的时候被战败啊，啊，装着可怜啊，种种树啊，摸摸鸟啊，有没有？啊，感觉的形象是非常爱护大自然那种感觉，因为昭和喜欢植物，日本人去南洋做调查的时候带回来的大王椰子树，带献给了日本的天皇。日本天皇在日本种了，圣上所赐给的圣品就是大王椰子树。而这样的一个圣品，因为日本比较天寒，在气候上比较不适应，后来就拿到台湾来。所以台湾早期的官办的地方，现在的总统府、监察院、现在的立法院、行政院、学校、台大、成大，我们的学校台北教育大，反正日本统治下时期所成立的学校，中小学、高中到大学都必须种椰子树。这个就是什么？日本所遗留下来的，既然在台湾脱离日本殖民统治下，我们的县政府所在地还种了一排的椰子树，不知道是无知还是故意。再来，明治科技大学，我以前在这边教过书。要进入明治科大前面有一排的椰子树，再来我家旁边对面的南洋国中，一排的椰子树，有意无意我不知道。所以有一天我跟我们校长讲，说校长，校长，我们的国花是什么花？啊，当然梅花。我们报告校长，杨老师哦，在我的研究前帮你种一棵了。我们学校都是樱花，各位，我到朝鲜去了五次，春夏秋冬各去一次，总共五次。然后我问朝鲜人说：“哎呀，有一次我四月份去，
怎么这么漂亮的樱花？他说，报告，我们朝鲜不种樱花，不是桃花就是杏花，不种樱，彻底铲除殖民。台湾呢、啊，樱花像国花。哦，大家哑口无言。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后殖民的现象。如果今天没有这么讲，大家可能没有说啊，野子树是南方的啊，这是外来品种，是圣上颁给当时的总督，变成台湾这个殖民样式、殖民文化。不过各位回去不要把砍野子树了，没有关系，了解就好了。以后有再盖就不要放这个了，啊，种这个也不会生，不会生野子，啊，好。后殖民的经济现象，后殖民经济现象，日本经济独霸控制台湾。我常跟同学讲，台湾是日本的一个后花园一样。各位，我们每年从大陆那边、中国那边赚将近800亿的，但是日本人每年从我们这边赚了800亿，从大陆这里赚的钱来付日本的账。各位，在座你们家里的产品，你开的是什么车？丰田，最多吧，没有关系。啊，丰田是国产吗？我问你，物产变成国产，什么叫国产？什么叫国产？中华民国的东西叫国产。丰田，你算什么是国产？应该讲台制吧。日本车台湾在制造装配，怎么是国产？你们家里用的冷气机可能是台企还是其他机，那个是国产吗？那个叫日本，日本台制。最近普悠玛发生了翻车事件，日本承认了、啊，卖给台湾是瑕疵品。现在有钱人买豪宅啊，避震仪啊，造假。日本人不会造假吗？会。日本人这个国家很特别的，最好的东西一定留在日本，3年以后才能够出国。最新的东西保留住，三流东西再卖给这些国家的。现在讲到丰田汽车，我们就必须讲一个历史。在蒋经国的末期时期，当时丰田跟我们讲，要在台湾盖一个50万辆以上的大厂。当时蒋经国先生所推动的十大建设，正需要这样的大厂进场。但是1972年，台日断交，中日建交，Toyota 马上跟台湾塞翁娜娜马上离开，撤资，把所有的资金拿到中国大陆去。过了几年以后，没有什么搞头，一穷二白。在那个时期，想一想，鼻子摸一摸，想回台湾。当时台湾的内阁官员一律拒绝日本的丰田。后来李登辉当上副总统，日文也通嘛。在蒋经国的末年以后，台湾正式到台湾来，又来布局，才打败了日产。各位想一想，这样的企业叫做国产？要把观念搞清楚啊！真正的国产拿自己，真正的国产大同，真正的国产阿素斯 S， 是不是？
所以自己都把自己搞混掉了。所以满街跑，汽车、机车、家电品、药妆店。以前我家也卖过药，日本人发明的新药，先比我大娘讲话卖，假比安暖，你不在那边，众人皆知的。坏的东西先卖到台湾，核灾、核灾食品，日本人都不敢吃的，拿到台湾来，要卖给台湾。这个怪的现象，全世界只有台湾有。后殖民的饮食及演歌文化，各位吃过日本拉面吗？请问拉面是哪里来的？啊？啊？日本。日本。这位扁扁说是日本。好，我讲个故事给你听。拉面是中国的文化。日本的拉面由来是当时1904年日俄战争结束以后，当时的库页岛割让给谁？中国最早是在《艾文条约》割让给俄国，是不是？1904年日俄战争以后，日本人从俄罗斯那边抢走了一半，叫南库页。好，那个时候南库页岛已经变成日本的领土了。当时的记载，在库页岛的华人来到北海道，然后就在北海道的日本人的餐厅的外面弄一个小店，煮起拉面来。日本的明治维新以后，日本打败中国以后，甲午战争以后，一共哦，这个拉面叫支那面，支那支那，各位听得懂什么意思吗？是呢，支那面呐、啊。无水准的吃，中国啊，清国奴在吃的，这个叫支那面，支那面，支那现在变成什么？日本的国宝，到处跑啊！国父纪念馆走出去，你要吃拉面很简单呐、啊，你别讲到了前二名国的国际家，要找日本拉面多的是，一碗200多块，各位有空到我们宜兰来。我依然一间面，我说阿爸上哎，乌鸡发啦，一碗35块，面汤好吃的不行，200多块，肉片两片薄薄的，啊啊，一片糯米，啊，几根菜，这样260块，有够贵的啦，大人都爱吃，日本人把它当成圣品。中国的文化叫支那面，支那，中国人在吃的，清国人在吃的，叫支那面，现在变成日本的国宝，在台湾满街跑。日本现在有什么企业到台湾来投资？不是药店、拉面店，就是料理店，那还有什么店可以投资的？以日本的资金来讲，在台湾来个绝对的便宜，和牛，日本有牛吗？啊，这牛都外来种的。台湾人在日本统治时期，一群彰化人因为生活困苦，在昭和12年的时候，移民到石垣岛去，把台湾的牛啊带到石垣岛去，改造了石垣岛 Okinawa 人的耕作的生态。现在每年都会来感谢台湾人的水牛啊。日本的演歌文化，日本的歌，黄昏的故乡，这过去是民进党的主题曲，准共和国的国歌。前几天，南部的一个造势场上，韩国瑜他也唱了，所以唔知要安怎讲啦吼，拢乱去啦，拢乱去。我老妈老爸纯粹受日本教育的，在我老妈还在的时候，很想听听日本的演歌，听不到，
买卡夹式的，还是 VHS， 还是 Beta 的录影带回来放来看。那个时候日本歌星怎么会到台湾来唱歌？台湾哪里的？台湾不行的，怎么会来？没有人要来，最初叫你给没有一个像样的一个什么演歌场。哎，经过日本泡沫化以后，日本人年轻化以后，日本演歌没人去听，全世界在听演歌的就台湾人的老一辈，还有日本的老人以外，想一想演歌市场已经被年轻人取代了，想一想回头一看，哎呦，我们以前的殖民地最爱日本的台湾，还有一堆人要唱，还有人在听，这些歌星啊都到台湾来唱开演唱会，申进一啦，哦，一大堆啦，讲不完的，在日本就没有人听的，这些歌星都跑到台湾来，那就感谢你们对我们的赈灾，再讲就讲这一些。好，这个其中之一，细川贵男来台嫖妓，唱歌的时候感谢台湾，感谢台湾对我们的啊九一赈灾，世界上最多的捐款，台湾人爱民主啦，头一个动民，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唱完歌以后，晚上跑去嫖妓，还被抓到。各位，这个歌星如果今天敢在韩国唱完歌，敢在韩国这样嫖妓的话，台湾是禁娼禁嫖啊！如果在韩国的话，哦，他今天走不出国门。那个台湾大大大，这个什么，就是台湾的饮食文化以及演歌的文化。所以讲到这里的时候，各位，刚才我讲过的日本统治这个流程当中里面，就是文化认同，文化认同。所以我常跟同学讲，不要小看台湾小小的岛屿，原住民杂种，原住民有16族，消失在台湾的平原上的平埔族最起码六七八个族，加上火烙客家福州，再来现在的新住民嘎嘎起来，包括1949年以后老蒋撤退到台湾来所带来的外省族群里面少数算十个族好的啦，台湾2300万里面族群超越30几个民族以上，这样的一个岛屿这么多元，要达到共识不简单，不简单的日地皇民地名 VS 欢乐街，松山冈山 能高山伊泽山，各位去过吗？长滨池上富里丰原华山站，华山在哪里？华山松烟呢？这纪念日本统治台湾第一个总督华山之际，丰原，日本统治下，台湾有个丰原，日本帝国占领下，库页岛、萨卡林最大的城市的名字也叫丰原，嘛个丰原呢？这拢是不能喝的。熊山，看那个牛伯啊，牛伯啊，个牛伯啊，虽然牛伯一个帮做派，牛伯帮做命，就牛伯啊变熊山，我开嘛冈山，在高雄，冈山大造势成功，能高山，日本当时统治下，第二、第三高山叫做能高山，现在已经没有了。现在新的标准出来了，不再前台湾的第三高山，再来叫伊泽山，纪念谁？就日本人伊泽修二，还是伊泽多喜男，创立台大的日本的总督，就伊泽多喜男，他的哥哥就是伊泽修二，台湾的第一代殖民统治者的学务部部长，
长滨在哪里知道吗？在花莲的海边，那个蛤蟆日文都叫得出来的。池上你吃过了吗？以前路的好吃啦，黑龙江的皇帝吃的啦，可怜啦，皇帝吃的，现在人打你吃。日本人统治台湾的时候，在二次大战的时候，台湾的粮食出口70%以上供应日本的后方军方，到内地去。到那不同的讲，我老母听讲，我老爸听讲，可是恁老母要做一个回来，一只龙就无得停，然后看到马上冲攻，一只鸡母就掠去，底下国的印尼人怕你偷宰。富里，你吃过吗？就在哪里？都在花莲、台东三线的地方。啊，讲过了。再来7条、8条、9条，松条条。7条、8条、9条、松条条。当然没有这个名字叫松条条，是我加上去的。唱歌 K 歌聊被买通，去过吗？7条、8条、9条，这些大哥们有没有走过？不要说去过，啊，在哪里知道吗？中山分局的对面，日本皇民下的地名到现在还在使用，5条、6条、7条，说10条，10条什么意思？知道吗？啊，要讲那么明白吗？各位，刚才我讲过了，日本的头是国家的，叫一世就一世，不敢反抗，嘎嘎公平，叫他笨笨的。身体啊，这个部分啊，是社会的，忠于社会，下面呢、啊、剩下一条啊，才自己的。所以日本兵当时征战台湾的时候，1895年从岩寮上来以后。第二年，1896年，日本的娼妓啊，就偷偷从淡水这边上来了。日本的艺妓啊，就上来了，就在淡水开风月馆。13年事件结束以后，伊藤博文为了鼓励。日本人在台湾的初期统治的失败，台湾的抗日的让日本头痛不已，伊藤博文带着西乡重大两个人啊，从九州坐船经过 Okinawa 来到台北淡水，来为芝山岩的六世神社六位老师的芝山野纪念碑来接碑仪式的时候呢，晚上啊，那个文献的记载，吃喝嫖赌通宵到天亮，所以日本很特殊。那个老兵跟我讲，当我们移防的时候，慰安妇要跟着移防，全世界没有这样子。我们看过《三国志》，《三国志》的时候，老兵啊要撤退的时候，还不忘老百姓一起带着走。日本移防的时候，带着妓女一起跑。这个是日本的特殊性。啊，头都卖给国家了，身体都卖给社会了吗？剩下一条，让我自由了。所以日本人，我老爸常讲，日本进城的时候踢着正步，架咖斗咖架咖斗咖，老蒋来的时候抄也抱也抄也抱也，抄写不写抄写不写，日本兵刀枪一放下来，马上找你人，看哪里有吃喝嫖赌。中国兵枪放下来，马上找吃的，不多还要过尾巴。也不至于像日本一样去到处去强奸人家的妇女，这造成日本在二次大战以前没有办法解决的，就是日本兵
到处强奸、嫖妓的问题。所以今年的亚运会，日本的篮球选手四位集体去嫖妓，有没有？各位有没有看到新闻？这个日本的习惯都是一样的。所以讲到欢乐街，叫慰安旅行，叫慰安路。日本到现在有慰安旅行，为什么安？男生嘛，啊，慰安旅行来到台湾，你以为日本喜欢来台湾玩哦？台湾有什么好看的？啊，妈妈想回去接机啦。接机上来上游览车的时候，以前是拿照片给你选，现在不用，每个人发一个 iPad， 点一点，晚上10点送到旁边来。行李做家呢，莫怪两条通、七条通、八条通，当条即马扛扛扛，没有人了，警察又会抓。你不能哦，来台湾了、啊、头大大，啊到大陆嘴巴闭起来，啊到朝鲜的头低低的。掉进去了，用怕，真的是这样子哎，真的是这样子哎，这是什么一个现象？危险的知名分子，这是什么？以前我们的两蒋总统，到李登辉，到现在的蔡英文，包括当然马英九都在这里上班。各位，中国古代的帝王是坐哪里朝哪里？坐北朝南嘛，是不是？好，日本人统治下最高的行政中心总督府坐西朝东，朝着日本的太阳旗。东方的第一道阳光，太阳照射来，就是在这个地方来。喂，抱歉，我在讲总督府。各位，我们的总统府向着日本的东方的太阳。今天要水户这个责任，日本人统治下，总督府变成总统府，继续沿用。日本的帝国主义的总统府，现在总统府向着日本的东方，日本人跟你争一时，也跟你争千秋。记得在连战当主席的时候，把李登辉当主席的时候，不是出来竞选总统后来失败吗？当时的中央党部就盖在总统府的对面，是当时王建天当财政部长的时候卖给了国民党，好在这个把它处理掉，不然就不当党产。后来现在卖给谁？长荣。我还记得当时的中央党部啊，面对着总统府，他说要拥抱着，永远拥抱着总统府不放，永远的执政，这个气魄啊，前面盖两个像这样手这样，有没有？各位记得吗？还记得吗？哦，两次选总统都输给了陈水扁，后来去掉，改成像什么？本来是向着西方啊，极乐世界一点戏的，那么多的国师都看不懂，还有什么国师？象征着什么？极乐世界是西方嘛？人家日本还朝着东。国民党的中央党部向着西，后来才排了，输了两次以后才搬到八德路来。哎呦，啊，八德路还好，坐北朝南。各位想一想，各位想一想，不长进到什么程度？我有时候开玩笑讲，说过我有梦想，也准备了选市长。但是如果让我选上，我政见只有一条。如果让我选上市长，我要把总统府改成汽车旅馆，车子不用撞进来，请到里面来坐。真的，这是开玩笑的话，不可能的，不可能的。所以从危险建筑里面
我发给你。各位，我也去过长春做过都市空间的调查。当时的伪满洲国溥仪啊，为了圆那个总统的总统梦、皇帝梦，日本说好，让你坐北朝南，你的皇宫坐北朝南。但是，日本所谓的最高的行政统治中心，国务院，坐哪里知道吗？坐西朝东。日本人统治下的朝鲜，朝鲜总督府以前叫光化门。日本人占领的时候，把光化门拆掉，盖成了日本的总督府。但是韩国受中国的影响，它的建筑照样是坐北朝南，但日本的总督府盖在前面也是坐北朝南。但一一告诉你，当你要进皇宫的时候，先经过朝鲜总督再说。但是，当时朝鲜的最高的行政机构都是朝着东边，还有日本的神社一律朝着东边。争一时也跟你争先求，不然台湾国师无能还是国师看不懂。后来台北市市政府盖一个双十建筑物，象征着双十国庆伟大的光荣。大门向着哪边？他说啊，要跟我们总统府遥遥相对，拢中计，中计。下一任的市长不知道是谁，如果是丁守中的话，请你换一个位置，宁愿不要在那边上班了、向着西方极乐世界，位置啊就不要朝总统府看了、做市长就好了，转个方向，喝西北风都没有关系。这是什么？中国人不是最讲究什么风水的吗？这样还看不懂有国师存在吗？台湾有国师吗？啊，有国师就不会这样子的。好，还有两个建筑没有谈，再来监察院，几乎快变东厂了。这个建筑物是台北中厅。什么叫台北中厅？以前台北县、台北市、宜兰县都属于台北州，叫台北中厅。那九天变干啥呢？啊，市公所变成行政院，市一所就是市公所，台北市政府的市一所变成行政院。日本统治下的第二名高，日本人读的女子学校变成立法院，难怪娘娘腔，每天闹不完。立法院看校长赶快，各位，这些都是日本同志留下来的。也许老蒋在想，有一天就反攻大陆，打回去了，就临时用用没关系。结果一住下来回不了家，一直沿用到现在，不知道是有意还是无意还是天意。中日台日关系的历史罪人，这两个人，我们的蒋总统以德报怨，毛泽东1972年为了整个中日建交，放弃对日本的战争的赔偿的要求。这两个人共起来，那个怕卡松的，日本得到了教训了吗？受到了处罚了吗？有吗？各位，有吗？因为老蒋的以德报怨，日本人痛改前非了吗？日本洋洋得意，洋洋得意。各位，我相信有一天中日一定大战，中国最后的敌人绝对不是美国，更不是我们中华民国，
一定是日本亲日本帝国。各位，眼睛放着看，日本这个小孬孬，靠着的美国的美日安保，耀武扬威，不足一个朝鲜，不足一个朝鲜半岛，一个金日成的孙子金正恩，没有俄国兵，也没有中国兵，飞弹是不是能够飞的不知道，随便放个冲锋炮给你看一看，你不能给他们撞晒。美国打朝鲜太简单了，一夜间本来可以打平的，敢打吗？不敢打，不敢打。所以这两个历史人物为了自己的利益牺牲了整个中国大陆，被日本人凌虐轰炸屠杀，我们可以原谅人家，但历史不能够忘记。安倍最近不是访问了大陆吗？七年来首次国事访问，大大大的带着钱来，哎，习大大，这些钱给你，我们准备来支持你们的就一带一路，但是是不是不要继续在对日本的这样的什么筹划教育，哎，他提出这样的要求，哎，提出这样的要求，哎，中国现在有欠钱吗？中国现在没欠钱啊。等一下继续分析。台湾大陆，中国大陆，台湾灭日的现象，大陆人一年有730万人到日本去观光，台湾人有456万人去观光，包括香港人有200多万，这样加起来超过1300万的人，日本总量人口2000万，观光的人数，光华人就超过130几万，1300多万，不是讲错了，1300多万。各位想一想，今天谁造就了日本？日本现在靠观光产值以及日币的贬值，造就的日本最近的0.5%的 GDP 的成长。如果没有这些观光客，今天日本还能够成长？各位想一想，数字在下面，日本对中国的不好感度达86.3%。他为什么逃避中国？中国有曾经出过一个兵打过日本吗？只有明元朝的时候出兵了，以后遇到台风失败而返。不管从古代到近代到现代，中国有出过一兵一卒占领过日本任何地方吗？为何这么讨厌中国？中国的满洲南京的大屠杀都没给你要赔偿，你为什么讨厌中国？他怕中国强，他怕中国没有忘记日本的侵略。再来，中国对日本的友好度年年增加，42.2%啊，几乎马上要破半了。这个现象不是我们台湾才有的，大陆也一样。日本人对他好感度66.5%而已啊，台湾对日本好感度是83.1%啊，这个资料网络都有，不是乱讲的，有凭有据，有凭有据。所以这样的一个现象里面，告诉了我们，勿把敌人当族人。好，先来做一个结论，因为时间不多，等一下要跟各位互动。结语：
日帝战败没有得到教训，经济取代了军事。那起码Toyota、日产都是以前日本的重工业，三菱重机、三菱汽车、敏之宇重工都是一样，把军事工业转成民生工业。美国占领日本五年的时候，体制照旧，继续沿用，只是把军事改成什么民生用品而已。过去的国共内战造就了日本政府，真的。当时的以德报怨是在用什么样的一个情况之下提出的以德报怨，而当时毛泽东在中日建交的时候，为什么不对日本提出赔偿？都为了政治的目的，牺牲了百姓的尊严，造就了日本政府的这样没有还击的能力。我们讲1895年打到交八年事件，台湾人抗日22年，火热到溃烂，严重一直打到1930年的雾社事件，再到1933年以后所谓的大分事件，布农族的抗日结束以后，日本享受不到12年的真正的太平盛世，这样的伟大的情操，这样抗日绝对远远超过于所谓的12年抗战还是8年抗战。殖民历史教育的不足，误判敌人当族人。你现在不能够讲殖民统治，在现在教科书里面不能够这样讲，不能够讲慰安妇。八田礼仪是什么？它只是一个当时日本执行水库的执行者而已，这个案子不是他提出来的。在日本东京大地震的前后，当时的台湾的总督提出5次的计划，跟日本中央国会报告，一律不准。到最后3600万的预算里面，日本帝国政府才出1/4而已，1/3的钱从哪边来？1/3的钱从哪边来？从台湾的老百姓里面减税所盖出来的曾文溪的水库，灌溉整个大平原。而大平原最大的受惠者是谁？日本在发动太平洋战争、发动中国的侵略战争的时候，这一些的粮食的不足都从这里出口出去。台湾有个电影叫《卡诺》，讲台湾嘉义农民打棒球的故事。这个导演呢，拍了一段八田礼仪跟这些小选手的家园，这等差被球差在连历史关系都没有。这样的媚日的电影在台湾大卖，拿到日本去播了。大火普斯拉为什么不拿到日本去播看看？看人要看无？怪现象，怪现象。李登辉配合日本的修正主义，在蒋经国离开了以后，他执政了以后，司马辽太郎，日本右翼学者；小林善信，日本极右学者；日本的森摩里前首相来到台湾，叫他去看看1933年事件。太久没有日本人登上去了，日本战后第一个首相退职的首相到1933年去献花，就是摩里，谁带他去的？李登辉。日本的60年代、70年代拍出一系列的爱国战争的电影，打日本帝国，种种一系列的电影，企图在修正日本的所谓的太平洋战争以及对华侵略战争，一种修正主义。想一想，过去老一辈人都是抗日比较多的。在日本统治下歧视台湾人民，
动不动就打嘴巴，动不动就哭流几高干，当小偷剁手剁脚，游记都很清楚的，老一辈人都记得非常清楚的。但是现在不讲这些了，不讲这些，所以我在讲台湾是全世界最特殊最特别，错把敌人当族人，而对爱国教育的不足。两年前我在澎湖李正角旁边有个龙门国小做一个日本登陆的一个演讲，里面的全校师生六十几个来到日本登陆的历史现场，我拿着麦克风问同学，小朋友，你知道我们的国家的名字是什么吗？愣了一下下，后面的小朋友讲，台湾国、国民党国、澎湖国，既然没有人讲中华民国，哎，今天不是南部有选举还看到国旗，这个旗子都快消掉了，消失了。各位，悲哀，悲哀啊！所以，这个就是台湾的特殊现象。那今天讲到这里，各位可能听得很腻了，我们来看一部影片。我后面的就是俄国内战的纪念碑，1918年到1922年，日本人在1904年侥幸的赢了俄国，打赢了这个胜仗。在一次大战以后，日本的米的骚动，日本的经济萧条而不顾，企图在1918年再次出兵。日本以国际联盟之师参与俄国的内战，当俄国内战结束的时候，日本人却继续的征战，一直打到贝加尔湖赤塔，最后让俄国来打败以后才撤军。这个有两个目的，最重要的一个目的就是企图占领西伯利亚以及库页岛的全岛，最重要的一个战略就是想从西伯利亚的伊尔库茨克由上往下包插整个中国大陆，这样的并吞的野心。最重要一件问题就是慰安妇的问题，日本人一直没有办法解决日本男人、日本兵在外国嫖妓，尤其来到西伯利亚以后，看到白种人的漂亮高大，到处的强奸，因此得心病。当时的指挥官金野义文就想出一个方法来解决日本人没有办法、日本军没有办法控制的一种性的行为，就是慰安妇。今天这个是地方，就是一个日本慰安妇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发想地。今天台湾的慰安妇未解，韩国人的慰安妇未解，刘琦的慰安妇的问题，还有在中国大陆的慰安妇的问题，这些国际的问题，日本到现在都还没有去解决。今天我们站在这个历史的现场，告诉了我们日本战前的行为应该做出正确的道歉。好，这个是我今年9月份去西伯利亚的时候，在伯利，在哈巴罗斯克这个地方，然后在那边录下来的一段片子。因为我下个月就准备到韩国参加韩国外语大学所筹备的世界慰安妇的一个国际研讨会，我要准备去发表台湾的慰安妇的悲哀，所以我到那边特别录下来。那今天林林总总讲的可能有一些不大
正确的，不是非常准确的。如果有什么错误的地方，还请各位前辈多多包涵，请大家多多指教。谢谢各位。啊，非常谢谢啊，杨教授精彩的演讲。我们听了杨教授这个演讲以后啊，我们才会恍然大悟，恍然大悟。这是真正的历史专家。为什么我们办四十几场的，请我们国内最有名的历史专家学者，他们站在历史的观点来看整个的世界。我想从杨教授的今天的演讲里面，我想张英廷教授可能现在在脸书跟 YouTube 有50万人在看了，他是讲跟美国的关系，杨教授讲他跟日本的关系。我想将来在我们的脸书跟 YouTube 上啊，一定很多人会点进去看，全世界都可以看到。可以说杨教授来自于一个受日本教育的一个后代，他跟李登辉不一样啊。我所谓的跟李登辉不一样，蒋经国是没有眼光啊。当时如果说他当时选择是离岸港的话，台湾不会走到今天的地步啊。因为离岸港做过我们基金会12年的董事长，我还要写他第12本书《离岸港传》，本来当时要请自由时报的总编辑，上礼拜他的夫人打电话给我，他说他过世了。我现在正在要物色一位人啊，要写《林阳港传》。我追随他12年，尤其我今天听了杨教授这个演讲以后，更是让我感觉到他是一个历史的伟人。不是说他亲日或者是反日，这是另外一回事。他有很多事情值得我们要去报道。好，那最后我们留一点时间了，都双向沟通了。那这是一个国际会议厅的形式啊，请您举一个手，你按下麦克风来向杨教授请教，好不好？请不要客气，来请。我想请问现在杨教授，就是刚才您提到那个蒋公这个以德报怨的问题啊，我看到的资料好像是美国向蒋公加压力，他因为看到苏俄的势力兴起啊，他要用日本的力量来这个制衡这个苏俄，所以说那个时候蒋公是听美国人的意见的。所以他放弃了那个求赔偿。毛泽东完全是他要跟台湾抢这个日本的邦交的，所以他就大贱卖，就把那个赔偿都放弃了。另外就是谈到那个台湾人美日的问题啊，是不是受到228事变的影响？228事变把台湾人对大陆的那个印象搞坏了，他认为还没有这个日本人好。这个跟韩国、朝鲜的这个情况有点不同。好，我来解释一个用简单的香港现象来跟大哥你回答。如果当时在香港要回归的时候，当时的英国政府如果真的有心让香港最后的一任总督用民选的话，就不用派彭定康来，是不是？那彭定康结束了，
香港收回中国所有的时候，香港人开始要争什么？要民选，要直选。想一想，香港过去在殖民统治下，只有看到是钱，经济以外，政治一律能改。除了少数的香港人有这种理想以外，多数人90%以上，我敢讲，大家都往经济看，造就了一个什么英国式的一个什么一个殖民的一个现象出来。台湾也是一样，台湾也是一样。28事件我也曾经做过，为什么琉球人被杀，我带黄光雄到琉球去做调查，我到以那国岛发现了一件事情，一个以那国岛的一个居民，因为二次大战结束以后，以那国岛到宜兰只有200多海里而已，很快就到了，然后到南方澳来买东西，结果在南方澳的海边捡到一个智障的一个女生，带回去以那国岛，后来再回来的时候碰到28被杀了。这个台湾的小女生就在这个岛屿生长到将近56岁，生病而亡。当我去的时候，她跟我讲说：“哎，你们台湾那个女性住在我们家里，把当成未出嫁的女孩弄一个神纸牌位放在旁边。”我看得非常的感动，因为是我宜兰县的家乡的乡亲。我为了这个28做了到4次的到了宜那国岛，后来请黄光雄去给他们做陈情。后来他们得到理赔了，里面有一个家族叫青山得到理赔了。其实我们今天来讲28事件的发生完全是一个悲剧，但是在被屠杀的同时，有一些部分的外省人也被无辜的误杀。我认为28事件不是单面，是两面刃，我认为这个都要一并做调查。而且28事件如果每年就到28前一天后一天再谈，其他就不再谈的时候，我认为就是在消费人家。我也认识张七郎的家族，我每年都会带学生去那边给他鞠躬磕头。我认为张七郎这个家族是爱国的，他是爱国的。当部队来台湾接收的时候，是欢迎祖国的。结果因为被误杀，被人家所陷害，我认为这些事情回归于历史。但是一个执政者每年都要讲真相，都给你执政了还找不到真相，这个就是在玩弄这个议题。所以28的事件也好，台湾的白色恐怖事件也好，其实生长在台湾这个居民，其实大家都要珍惜。我去朝鲜5次，每一次从平壤坐飞机来到沈阳的时候，就让我想到邓小平的一句话：改革开放就是硬道理。如果今天中国大陆没有改革开放的话，今天有这样的名声吗？当我从沈阳坐飞机回到中正机场的时候，桃园机场的时候，让我想到彭明敏的一句话：主以为主义是啥？得来不易啊，得来不易。今天南部的韩国语现象告诉我们是什么？昨天我很注意看证监发表会，陈其迈讲，这件不能够投给中国国民党，这个贪污的政权，韩国语怎么不会去反驳他？也不讲话。从这里就可以发现，我认为台湾的厮杀太凶了。我们宜兰人，我们的黄光雄先生所主张的是一种和解式的转型正义，这就是硬道理，而不是现在执政者他们所主张的这一种所谓的东德式的这样的一个所谓的转型正义。而如果转型正义只在转战后不转战前的话，那转什么正义？难道日本人统治台湾，台湾人被日本人虐杀辱杀，这些都不用谈吗？所以当一个执政的时候有这个力量可以做的时候，你为什么不做？马总统
我只有认识他一件事情，在当市长的时候很勇敢地拆了中山桥。不啊，台湾现在到处都是什么日本的历史建筑。我们来讲柯文哲，柯文哲不管他怎么样，他做了一件对的事情，就是把北门重建了，建到了光。各位，以前我们讲到台湾的 image 是什么，阿里山的神木倒了，日月潭的光华岛没了，现在还有什么玉山吗？玉山是日本人统治下叫做新高山，当日本1941年来到夏威夷的时候，当时的暗号叫做ニタカマロモル，就是新登新高山，呼呼呼，就是总攻击的意思。用台湾的玉山大新高山，各位，北门给我们留下什么？清朝时期最古老的样式，跟其他三个门都不一样，最原始、最原点的。今天观光客必到，就是一定会到北门来拍一张纪念照，代表着台湾的新的图腾。去得了中国化吗？去不了。但是注意看，在北门旁边的周围都是什么建筑物，一个也不能够拆，可怜。所以我在讲，在老蒋的时期，蒋经国的时期，在两个强人之下都没有办法来解决一些历史建筑物的同时，到现在好了，把它留下来吧。台湾什么馆都有，就是没有抗日纪念馆。中平王来访问我的时候，当时的设计中营造还是闲置空间再造，留下那么多的历史建筑物，没有一个抗日纪念馆。那台湾人从1895年抗日到昭八年事件，整整20年，那是抗甲的，那这一线真的是土匪。所以日本是富钱的社会，要不要给你博士完全看老师要不要给你，跟着他做，你没有办法举一反三。讲我们学校就好了，我们学校的校史是有机会去看一看。我一再跟他抗议，我说我们学校的由来是从芝山有的汉学堂慈惠宫里面出来的，日本的六世神社六个老师的回忆录里面，他的家族所写的也这么写，一则希望里面的书也这么写。但是我们现在编这个校史事的时候，只提了芝山岭，却不提当时的汉学堂，他不愿让汉学堂跟日本人家里做连结。你看情况呢，各位想一想，各位想一想，这样的教育，这样的一个方法，抗议有用吗？没有用。我跟校长讲，我拿文献给他看，校长，如果你再让这个台独学者来编这样的校史的话，我如果不敢开记者会的话，我不叫杨孟哲。我就直接跟校长这样子讲，后来勉勉强强把他加上芝山岭这三个字而已，汉学堂一字不提。而现在校长是女性的，我先所以各位，本省跟外省现在已经都没有了，但真正爱台湾真的是本省的吗？齐柏林外省的啊，李安外省的，是不是？张忠谋外省的，蒋经国外省的，现在才想起来最爱台湾的就是蒋经国了。我不知道如果一天蒋万安出来选市长的时候，不知道被他批到什么样的程度，可怜，不如卖蒜，但是还是要站出来。为什么？应该告别悲情。陈文茜这位台湾才女也是我们宜兰人，万罗东的，伊阿公做过万罗东的镇长，讲好了头一个，他早期在选民进党的党主席的就讲告别悲情，
昨天苏贞昌掉眼泪了，对吧？诉说悲情，干么样？喊嘛拢喊你了，死去的拢免陪，抗日英雄都不用讲，争民族、争自由的死掉都不用讲，爱活着永远陪不完。要当官的票也给你了，啊，你要做什么都可以了，一直当一直当，伊都不是咱老爸讲，讲得太好。好，以上。杨教授讲得非常的好，英文，林佳龙他们根本也不是在日本时候出生的，还有没有受过日本教育的？他为什么会这么没人？你有没有分析他们的背后那种心态怎么来的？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当初蒋经国要提拔李登辉的时候，按照当时的国安系统，他哪能不了解这个李登辉的背景吗？对不对？谢谢。这个后面那一点我就很难回答，这个就很难回答。也许当时我们的蒋经国先生可能以为说他可能不会那么早离开了，可能给他当个案板，哈、哦，那怎么知道他突然间离开？加上孙运璇先生又中风，整个局势改变嘛，好、哦，好、哦，再来一件事情，就是刚才讲到台湾这一些人。为什么会那么亲日跟媚日？有一次我去南京大学演讲的时候，跟他们讲，我说统一有四种，他吓一跳，统一有四种，没有听过。我说我可以讲吗？你讲看看。我说第一个，中华民国统一中国，我觉得中华民国统一中国，哦，我的朋友就哇吓一跳。再来，中国统一台湾，鼓掌鼓掌，他们就鼓掌。我第三种，有人主张。跟美国合并有没有？有，最低级的一种是什么？跟日本嘛、美国嘛，两种嘛。对，哎，你看，执行长就是执行长，我都不用讲，他都知道。最低阶的就是主张跟日本统一，一堆了，一堆。这个就是台湾的很特殊的现象，不是我一个人可以改变得了。我在上课，现在学生大概五个、六个、七个、八个，没有了。七个、八个同学，研究所里面不一定能听你的，他只要你的学分，老师讲话像放屁。所以有一次啊，我又去南京大学去演讲，一个司机来接我，啊，那个司机开车来，哇，姿势一摆，啊，同志同志，我跟你说，我看过。高层的报告，三天把台湾打平，就这样子。我天，正在后面说：“哎呦，起鸡皮疙瘩。”我说：“同志，你车子还要开哟，这高速公路撞死人你要赔呀！”啊，我跟你讲，台湾有两种东西你不知道，什么水烟枪跟冲天炮。他说：“什么叫水烟枪？放在水里面，那会从水里面爆炸的，叫水烟枪。冲天炮，什么冲天炮你知道吗？对准香港跑北京，对准北京跑上海。”连打抓不到的，这个叫做冲天炮。他说：“哇，我没有听过这种。”我现在告诉你，给你多一个情知，开玩笑，哈，这个是完全是开玩笑的，机智回答。所以，两海峡两岸，今天讲说两岸如果不是一家亲的话，请问健检总部，你们要不要看日子？对吧？啊，如果不看日子，马上可以开张，那我就相信，是不是？啊，要不要除夕？要不要过年？啊，你过新历年吗？是吧？又不是原住民，姓名是用抽签的，抽到高姓高，抽到阳姓阳，先到猪姓猪。所以想一想，真的，日本人统治台湾也是一样啊，也是一样，真的。好，时间宝贵，这位大哥，谢谢杨教授精彩的演讲。既然提我的去中心化开放未来，我想请问一下，你这开放未来它有没有远程的目标啊？对，你这个要开放未来的话，你有明确的目标，然后去一步步推动嘛，是不是？不管你为什么，因为你今天讲的问题实在很多，因为不能临时插嘴，但能够临时插嘴，就真是没完没了。那我今天提的是开放未来，你的目标究竟在哪里？
这是第一个。第二，你提到那个去殖民化那个总统府的问题。假如说这个总统府，它那个原来是总督府，把它盖成总统府，对不对？但是你的总统府，它是一个殖民的象征。假如说你要把这总统改建的话，你要改到哪里去？好。这个大哥还是这样子找得到，看得非常清楚，迈向未来。我今天没有讲迈向未来，因为次殖民化、后殖民化都没有办法解决，如果迈向未来，所以未来就没有谈了。如果有机会，我再来谈迈向未来，好吧？这样解答。好。过去中嘛，没有，那没有，就这一些如果没有解决，哪有未来啦？是，对不对哈？就这样子哈。好，你想说总统要不要改？我跟你讲。这个可以改成变成，我也讲过了，抗日博物馆也可以，汽车旅馆也可以，什么都可以。哎，是的，官渡平原这么大，没有地方吗？当时因为民进党的反对，本来我们的国会要盖在华山车站，反对，当时十亿就可以了，现在百亿都不可能啊！为了反对而反对，所以台湾不乱才奇怪，全世界。日本人来台湾，你看这个都是我们日本留下来的，所以日本人高高在上，高等一个民族。你看朝鲜，你看看到北朝鲜，你看看没有一颗樱花，没有一个日本所留下来的建历史建筑物当为办公室。不要说朝鲜，你看首尔就好了，首尔敢把总统府、把它总督把它拆掉。一时也是变成他们的总统府啊，也曾经担任过啊，后来就想来拆掉，盖成了光化门。你现在到首尔看看，光化门前面的韩国人自信心在那边打跆拳道、跳舞、唱歌，告诉了世界，日本的统治时代正式结束。台湾现在还没有结束嘛，所以日本的台湾，你看，哦，这个是都是我们的，都是我们的盖的。所以日本人高高在上，就是这样子啊。所以福岛核灾以后，福岛县的旁边的灾民到哪个地方，人家都排斥，吓得要死。来到台湾的当然是李斌，啊呀，日本人看到日本人什么都好。我上次我在那个澎湖遇到一个，我跟他讲一讲，说：“哎，你是日本人吗？我看你的脸型好像是外国人哦。”他讲一讲，我是爱奴族的后裔。要说你是从哪边的福岛，为什么不回？我就不问了、啊，我知道。他拿了灾民的救济60000-100000，拿到澎湖来3000块，给出整栋的房子在乡下，一个月花3万块就足够了。啊，来台湾就捧高高的，来台湾最多的日本人是哪里？是琉球人一堆。各位可能脸型看不懂，看不出来，日本很多种的。日本到2008年，在克林顿的压力之下，日本政府才承认说日本不是单一民族。记得日本有个首相叫中根生真弘，那他说呢？他在日本讲：“哈，你美国啊，有黑人呐、啊，所以美国不会进步，不像我们日本就单一民族，被人家 K 到要死。”日本人这么自傲跟自大，就是这样子。所以韩籍啊，等于韩籍啊，就是这样。最近啊，日本天华他发表一点说啊，他就讲啊，这日本人就是中国人。他是根据他的日本宫廷内的记录啊，及文化的那种表征，他说：“哎，日本是中国人。”而且他说他看到台湾啊，你看了一眼也很高兴。他像他发表这两句的话，他的目的究竟是什么？他究竟要融合到中国里面去，还是要继续以日本的这个名义在发展他的前途？而他的前途有更明显的目标，只是我们目前不适合这个说而已。这个叫做生殖器官论。这个郑成功的妈妈不是日本九州人吗？啊，所以日本人来的时候啊，对郑成功什么非常的有礼，对不对？是吧？就是血缘关系拉近距离嘛。怎么要修正他的历史？啊，所以刚刚讲修正他的历史，这个修正历史的话，他是有问题的。所以天王说是从中国来，我是第一次听到，我是听过说是从朝鲜过来的。是有这么一个传说，百计。有平壤嘛？对，是不是？好，谢谢啦。还有什么意见没有？没有哈。好，没有就。再次感谢，能够进来。谢谢各位，感谢各位。